中央针对为投保工作者10,000元纾困方案上路第二天，还是掀起民怨。就算是简化程序，只需要带身份证签切结书，但是呢，新北市三重区不少民众6点多就到现场排队，好不容易可以填资料了，结果细节太多太复杂，有一些问题甚至也考倒了志工，让民众忍不住抱怨，申请纾困花40分钟，根本没有比较方便。昨天过来我才看到要准备一大堆的东西。请问来得及吗？就是圣人也来不及呀、啊！今天我们6点多就来等了啦，结果9点才要开啦。民众大声痛批：上午6点多来排队，还得等到9点才能入场申请纾困。用情势的眼光来看待我们，连你们10,000块让人家这样子，甚至有的没有办法走路，叫人家帮忙那个保全来推轮椅。常常人龙围绕新北市三重区公所外，民众抽号码牌，再看看说明书上流程，仍觉得太复杂。在里长遐啊，资料拢伫里长遐啊，都叫一个安去往往个安，唔免得浪费安遮济人啊。当讲个行济啦、创啥啦吼，当安个唔是加颠倒害。因为很多老人家，你给他这个，他也看不懂。好不容易入场填写资料，不料遇到不少难关。又没有给我们，那怎么写方案？他自己也不知道要去问别人了啊，资料也填一大堆了，啊还问东问西的，还是很难办呢、啊。这个不认识字的怎么能办呢、啊？就算备好资料，带身份证签切结书，办理还是要40分钟。场外民众抢时间，只能蹲着把椅子当桌子先填写。与其这样这么申请这么困难，干脆不要了啊、哦！有这就是像国民党这样花小姐，每人都有。他这样子哦，不舍不得纾困呐、啊。中央针对为投保工作者10,000元纾困方案上路第二天，民怨四起，说好的简化程序一场空，根本没有提升办理效率。记者周景刘伟晨新北市采访报道。